谁使你升迁？谁使你蒙福？如果我们的盼望还是放在人的身上，你千万要记得，我们当中如果有医生，也不要生我的气。医生看诊，有的时候也是很害怕，怕到也是要来祷告的。我没有任何的恶意，我是要告诉你，人都很软弱。你仰望医生，医生仰望药物和机器，医生连自己都不相信，有的时候这段到时候可以把我卡掉。但你明白一件事，唯有依靠神的那人，才要成为有福之人。我的神，我需要栽种神国度的思想，所以我要告诉你，1个小时过去，2个小时过去，3个小时过去，约旦河水告尽了阿本退去，都没有退去。神在告诉他们，不要再用过去的信心来仰望我，要用新的信心。阿们吗？你需要时间，需要每一天读神的话，需要栽种神的话语，需要栽种到我的心里面，完全相信。所以我谈到栽种神国的思想第2次的时候，我跟你说，我的人生当中的昌盛之道，有一件事情是我学会奉献。我用2种奉献勒索上帝。我已经说过了，你不喜欢这个词，我也用了。我用哪2种奉献勒索上帝？第1种奉献是财物，第2种奉献叫做11出手的土产。我说，如果你说话要成就，我不管你要做什么，起码我先做，因为你说要这样做的人都要蒙福。我就说我要试试看。我一直到今天为止，我成为蒙福的人，我不相信有别的哩哩喳喳的原因，但我不能说只有一个原因，但我知道是因为神的话在我的心中到了一个程度，就是我一定要看见他成就。阿们吗？如果不成就，我就不要退去；如果不成就，我就要继续祷告，祷告到直到他成就为止。这就叫做栽种。谁种了一个种子，然后就出去散步了？过了3年才回来看，哇，我死了。没有啊，你种的种子下去，你一定出去，隔天又来看一看，又出去，隔天又来看一看。我说农夫栽种，人家都不看时间，不看日历的。啊，你敢当时回来？讲囝迄个去斩树啊吼，那结果3遍就回来了。请问你多久以前什么时候回来？3年吧，1年1生，树长3次的果子就回来。农夫看的是果实，那个心，你有渴望过神的那个话成就在我的身上的那个心的迫切吗？主，如果这是你说的，怕让他成就啊，让他成就啊，阿们啊，让他成就啊。我有时候会亏有些弟兄，我说你每次跟我晨祷，每一次我祷告还没结束你就先走，对不对？那我们这弟兄非常的谦卑，马上就改变祷告的态度。我的意思其实很简单，要迫切祷告到你自己要相信。如果连我自己都不相信，请问你我怎么样传讲神的话？阿们吗？那个相信是在我的心中，一定要看见他成就。第2段经文，请你跟我来看到出埃及记第10章第12节。出埃及记第10章第12节，圣经怎么说？出埃及记第10章第12节。跟你旁边的再次祝福他，跟他讲说你要越来越棒，阿们。不是越来越胖啊，再次提醒你越来越棒。出埃及记第10章第12节，圣经怎么说？我们一起来读12节好吗？预备起。耶和华对摩西说：“你下埃及地身上，使蝗虫到埃及地上来，吃地上一切的菜蔬，就是冰雹所剩的。”你知道以色列人出埃及前，上帝给了埃及10灾，在这10灾里面，神做了一个很有趣的工作，就是有一个人他听了上帝的话，把杖伸出去。上帝说：“你把杖伸出去，我会让蝗虫来。”摩西带着所有的人到了旷野去，就奉耶稣的名伸杖，蝗虫要来。请问你杖伸出去之后，蝗虫有没有来？有没有来？没有。圣经说没有。你知道你的相信和你真正的相信和你看见事情的成就中间的时间点，你要学习不要离开。上上礼拜我跟你在讲到那个多莉·欧斯汀的时候，就是 Joe 欧斯汀的妈妈，她从1981年被判定不能活超过几周，到今天为止30年。这个人说，我如果没有记错日期，1981年12月11号他出医院的隔一天，10号出医院，11号他这样说，他到今天为止活了30年。
他说，当时有人问我你的身体好不好，他必须很诚实的面对，我的身体并不一定有多好，而且我很难过，甚至他有的时候没有力气。他找他儿子帮忙的时候，儿子啊，来帮我的忙哦，赶快来，妈妈很累。儿子会大喊一声：“妈，你已经好了，自己来。”他妈是癌症，可是他在见证集里面他写得很好。他说：“我很高兴他们这样告诉我。”他说：“连他们都相信我是得医治的人。”他生病的第2天，他祷告，他相信他得医治，身体真的好转吗？没有。可是他没有放弃，继续宣告上帝的话，甚至最后写了那本在全世界的那本手册，还有40天的经文，告诉许许多多的人，就算我现在看不见我的医治，但我没有放弃我的医治者是我的神。阿们吗？这就是信心。摩西把杖举出来，第13节，当他升杖的时候，我告诉你，所有人在旁边看，1个小时过去，2个小时过去，3个小时过去，我可能用连几架蝗虫都我不会管，还讲一曲。到底隔了多久蝗虫飞过来？圣经里面告诉我们，隔了1昼1夜。到了什么时候？到了早晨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我是摩西，我跟法老王亲戚力，我跟法老王恭维，我说我要叫蝗虫来，上帝说要叫蝗虫来，法老王会怎么讲？你笑了。第一帮来好喝的。法老王也不理我了，反正已经经过了好几灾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请坐。法老王叫我去，随便我就去向海伸杖。这一杖伸出去，大家都准备看蝗虫来。蝗虫一架都没来，1点钟过没来，2点钟过没来，3个小时过5个小时都没有来。你是摩西，你会不会担心？害不害怕？我告诉你，圣经说1昼1夜。如果我跟他讲话是中午12点讲完话，他的意思就代表到了隔天的凌晨早晨6点钟的话，他隔了多久？超过12个小时以上。神怎么做事情？你知道，在这1昼1夜里面是最艰难的时候，但我仍然要相信神的话，要成就在我的身上啊！阿们吗？我不是看到了什么好处我才做，我乃是相信了我去做。我在这个时候我要栽种神的话，有没有农夫说，我今天把种子种下去之后，后天来看？我小时候跟我外公种田，种得很辛苦哦。没事在那边顾那个我们那个一大片田，为了不让麻雀来吃，我就坐在那个地方陪我外公。我外公就说啊，我先走了，你在这里照顾我。一大片田怎么照顾？我们就用绳子哦，一条，再绑了10条，每一个绳子上面都挂那个铁罐，铁罐里面跟铁罐又碰在一起。然后我就坐在树底下，睡着也没关系啦。一看到有麻雀来，就赶快拉一拉。然后整片的那个稻田的，然后麻雀就飞走。可是很辛苦，农夫要看见收成很不容易呢，真的很不容易呢。那个时候要去跟他去插秧，要跟他去做事情，我就在想，这么一片田，那个时候又没有那个插秧机，我说怎么种啊？就这样子种啊。我就在看，然后常常跟他去田里面就很辛苦，还要把那不好的还要拿掉，然后还要去巡田。然后还要早上去看水有没有进来啊，不小心看到水没进来啊，可能是代表一天那个田的主人忘记把那个闸门打开来。我就每次要去顾这种东西，我就看到他也是很辛苦。可是你知道，神国的思想和神的话也要这样的栽种在我心中啊，阿们吗？你要小心那个话不要被偷走。今天有人为你祷告，奉耶稣的名，你要得祝福，你要得医治。讲完之后回到家里面，看到自己的老公和小孩，然后就虚弱了。然后我就想说，那话只是讲讲而已。然后你一定要农夫，你的财务要突破。回到公司里面，看到老板那张嘴脸，这工作是没望的。你知道神的话说出来，跟神的话成就中间有一件事叫做顺服，有一个态度叫做顺服，有一个态度叫做持守。你需要付时间的代价。其他的话我不多讲，但我先简单告诉你，马太第16章也讲到马可第6章也讲另外一个经文。马可第6章讲的经文是什么？就是5000个人吃饱的经文。再一次跟你小小的说，耶稣叫那个5000个人一排一排坐，一班一班坐，没有饼没有鱼的时候。